等着吧，我不知道这个骨头要熬多久呀。坐，等着，我不知道这骨头要熬多久，你等着吧，哈。啊，这么大个骨头，这是上次来的那个姨拿过来的，知道吗？是那个姨给你吃的，啊，她拿了一个很大一根的，然后铸开了之后还这么大，没法，不知道怎么熬了。就这个棒骨啊，牛棒骨啊，这才一小部分，这么大，都不知道怎么熬了，得买个大锅熬。你也吃不着啊？不曾下口是吧？先喝骨髓，对不对？喝完了，这么快就喝完了，真快。天堂，真棒，好乖呀！你不护食呀，好乖呀，吃。不错，学聪明了，知道放那上面不滑是吧？放在地板粘上滑死了。从这啃到头，从头啃到尾，来回滑。傻狗，吃的真的能够激发你的智商哈！我之前搁这地上太滑了，从这吃到那，从那吃到这儿，从这吃到那里，从那里又吃到这里，然后扔你一个垫子，你知道放在这上面不滑呀？学聪明了是吧？我发现你们这种狗啊，你二哈，还有你大哥，都是吃的才能激发你们脑袋里面聪明的智能，是吧？